2月7日信仰之路，真正的謙卑與開放的胸懷，能使我們獲得信念。而護戒協會的每一次會議，都使我們能確信，只要我們正確建立與上蒼的關係，上蒼會讓我們恢復正常的心智。12步驟和12個傳統第28頁。上次喝醉酒後，使我要到醫院去，徹底垮掉了。那時我看見我的過去在自己的面前浮現，我意識到我過去所經歷的每一次夢魘都源於酗酒。我的固執任性以及對酗酒的迷戀，讓我陷入了幻覺、昏厥、絕望的黑暗陷阱。上蒼的出現讓我開始相信，是有一種更大的力量存在的。當我解除了對酒的迷戀，我的偏執也被解除。我不再害怕，因為我知道我的生活是健康和理智的。